为什么你的学生不思考？这是一本书的名字啊，也就是这一本啊，也是直击教育者内心的。成功的教育效果应该是怎样的提问？我是阿图，不想背单词而努力让老外讲中国话的汉语老师。在《为什么你的学生不思考》这本书中呢，作者提到高效的教学方法就是让更多学生思考，且思考的时间更长，为学生营造适宜的思考环境。而我们常规的教学行为里面，学生的课桌是平行排列的，两两拼在一起，学生们又两两组成同桌。在有的国家，学生没有固定的座位，甚至也没有固定的教室了。那有的国家，学生有固定的教室和座位，但这都不影响我们传统的课堂流程，也就是先讲前一天布置的作业，然后呢正式上课。上课的时候，老师演示怎么去解答这道题啊，还有呢学生有时做笔记，还有尝试解题，然后老师来讲解啊，刚刚的这些题应该这么解这么解这么解。接下来呢就是布置家庭作业，这些作业可能是来自练习册或者是讲义，那学生在课余时间去完成作业。以上这些流程周而复始，穿插课堂测验和学期的考试，直到他们毕业。这样工业化的流程里面，老师忙于备课、找题目、改作业，学生们呢又忙着模仿老师的示范题、写作业、准备考试，好像谁也没有额外的时间和精力来说。那让我们现在就来好好的思考一下吧。作者和研究的老师们呢调查发现，老师们演示完如何解题让学生们试一试的时候，学生行为分为以下这些。你上学的时候属于哪种类型呢？第一个，偷懒型的学生占10%，就是完全不知道要做什么，或者根本不关心要做什么。接下来是拖延症的学生，12%，就是他们不知道怎么解题，或者相信老师过几分钟就会讲了，能挨一分钟就多挨一分钟吧。假装些许的学生占7%，他们不知道怎么做题，在老师走过来之前装模作样的翻翻书思考一下，或者找文具。模仿学习的学生占到了53%。什么叫模仿型呢？就是几乎所有学生都以为老师希望他们来模仿老师刚刚在做什么，而且呢也想办法通过模仿来推导新的题目的解题思路。有趣的是，老师们似乎并不希望学生们去模仿，他们的目的是让学生通过刚刚他说的这道题的解题思路去拓展思维，举一反三，以不变应万变。自主思考的学生呢只占了18%，说实话比我预期的要高很多。这一类学生把老师的示范题和自己已经学过的知识联系起来，并且用这些题来评估自己的理解是否到位，这可能就是一小部分老师们觉得最得意的门生吧。我时常想，这些学生之所以在我的教室里，那肯定是我运气好，而不是我的教学方法对他们起到了怎样好的效果，或者说这是一场美丽的意外。因为还有更多的学生仍然在模仿、偷懒、拖延以及假装学习。为什么你的学生不思考？它的英文原版名字是 Building Thinking Classrooms in Mathematics， 直译过来就是打造思考型数学课堂。出版社的编辑给我做这本书的推荐的时候呢，其实他是知道我是做语言教育的，但还是确信的说，相信这本书不会让您失望的。从序言到正文，我觉得这本书的译名非常绝。如果仅仅把它当作数学教室的教学实践手册，真的就埋没了它的价值。书中有言，这是一本实用性和可读性并行的思考型课堂教学工具，每章节分为问题、困境、思考型课堂的可实行教学手段、常见问题的解答、微观和宏观的总结、有关于这个问题的思考题啊，这些思考题都非常有意思哈，也完全印证了不仅学生要思考，老师也要思考的这个观念。如果错过了这些思考题，那这本书对我来说就白读了。这本书还列举了14条影响学生思考的因素以及它的解决方式。
一个因素一个章节，最后一个章节呢是综合的解决方法，中间有交叉的部分呢也会在他的这个行文里面标注好在哪个章节发生了什么事情，在哪里可以找到。书中的开放思考题都很有意思，我和合伙人思燕老师呢尽可能的每道题都去做一下，有的题做完就惊呼太妙了。思燕老师将在他的 B 站频道好奇心教练信仰详细解答这些题，感兴趣的伙伴们可以去关注一下。好啦，最后呢，如果你对为什么你的学生不思考这个问题有更多的思考，请在下方留言。9月30号我会在全平台的外籍老师阿土频道抽取两位伙伴送出这本书。感谢北京科学技术出版社的支持，让我有机会了解到这样逻辑缜密可以反复推敲还能拿来急用好玩又有趣的书，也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正版，正规途径购买正版图书。我是阿图，相信教学相长，坚持有教无类，我们下期再见，拜拜。